来说一下 Vocal Tree Staging 呢，跟我们的 Track Tree Staging 为什么有所不同？其实不同的特点呢，就是在我们的 Touch Sensor， 也就是我们的触控反感应器的制程上有所不同了。因为我们的 Vocal Tree Staging 呢，是将了我们的 Sensor 制作在我们 TFT Array 的上方，所以呢，我们的 Sensor 呢是在我们的亮片玻璃的中间，大家可以从我们的这个简报上面看得非常的清楚了。对，所以呢，我们的 Track Tree Staging则是呢制作在我们的 color filter 上面，所以呢我们的 color filter 呢需要呢双面制程，但是请大家注意，我们真的只需要两片玻璃的厚度，所以呢跟我们一般在市面上所看到的外挂式的触控面板是大大不相同的，而且呢我们的透光性强，我们的光学性优良，以及我们还有抗眩光的功能哦，非常的厉害。所以呢像我们以往的一般的触控面板还需要不时的校正，对不对？好麻烦哦。可是呢我们友达的技术也克服了这项麻烦的地方咯，所以呢请大家一定要注意一下。接下来我们就要来告诉大家我们这两种技术呢在产品应用上的不同了。 OK， 那请大家仔细听。